和妈妈一起来清理一下牛粪。牛都牵出去，在外边喂了。这些粪便天天都被清，要不越动越多，越动越多。这一天真是能有闲着的时候，都是活。多年以后，回头不身边，不安全充满了你疲倦的双眼，看着我，也告诉我。多年以后，你回到我身边，不安全充满了你疲倦的双眼，看着我，也告诉我，你是否依然相信童话？你曾对我说，你可心的寂寞。我爸一来，把冻上的都刨下来了。但你的心永远的燃烧着，永远的不会退缩。越长大越孤单，越长大越孤寒，也不得不看梦想的寂寞。牛都在台上边晒太阳呢，这个地方阳光充足。你纯真的眼睛那起落，越长大越孤单，越长大越